怎么过？快乐不快乐？想这种无聊的问题，不要问我。该来的会来，该走的会走，反正都是没把握，不必太强求。我有我的痛，我有我的梦，装疯卖傻的时候，你不要笑我。也许有一天，你我再相逢，睁开眼睛看清楚，我才是英雄，笑容太甜。